你能不能别打呼噜？你枕他枕头了，起来！你奶奶吊绳你不知道吗？我给你们看一下我老公鼻子这一个止汗器，他之前睡觉真的就跟打雷一样，现在我终于可以睡一个安稳觉了。这个真的不是什么智商税，因为我们打呼大多数原因都是因为鼻腔这一块比较窄，然后它上面刚好有2颗小磁石，你夹在鼻子上面之后，它就可以把中间这里给扩开，这一整条线都很顺，就不会用嘴巴呼吸了。它整体都是这种软硅胶的材质，很软，你戴上去的话基本上没什么异物感，很舒服。反正这个小玩意便宜喽嗖的，我是买了好多个。你要是自己打哈或者身边人打呼的话，那你真的可以试试这个小玩意儿，晚上睡觉都幸福不少。